嗨，大家，又到了易小妹说书时间。今天要讲的故事是《我说过了》，作者绘图五味太郎，翻译郑明静，青林出版。爸爸说会绊倒哦，可是小明跳得太兴奋了，根本没听进去爸爸说的话。啊，绊倒了。我说过了啊。爸爸说会跌下去哦。小明蹦蹦跳，根本没听进去爸爸讲的话。啊，跌下去了。我说过了啊。爸爸说会撞到树哦。小明跑太快，根本没把爸爸的话听进去。啊，撞到了。我说过了啊。爸爸说会滑下去哦。小明也没听见。啊哈哈哈！滑下去了。我说过了啊。怎么不说我会摔下去呢？爸爸说会飞起来。小明真的飞起来了。我不是说了吗？故事里的小明，越是被警告要小心，越是找麻烦，真的是不听老人言，吃亏在眼前。小朋友，要乖乖听大人的话哟。我的故事讲完了，如果喜欢的话，请订阅、按赞和分享哦。谢谢大家，拜拜。